改变万事。
三比拼，因为你是独一无二的，独只有你会通，互无变做有，互生命对忧伤变做欢喜，互绝望的变成做有望。奉你的名三甲自执阿罗敬拜，恳求你施恩赐福的宝座设立伫这个所在。让阮用信心来开嘴来恳求的是，主你的恩典就降临，主你的医治就降临，主你的供应就遍满伫你的百姓中间。愿主阮伫你的圣殿学罗敬拜，你的荣耀充满，也想使阮每一个人成做主你的光灯，照光伫阮所徛起的所在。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同齐来吟圣诗128首，主耶稣，我的主，请起立来吟全首。至尊至权至圣的天父上帝，你是创造宇宙万民的主宰，全地要向你唱歌学乐，万民拢要对归荣光伫你，因为耶和华你是公义、慈爱、怜悯的上帝。你的判断是正直，你的听是完全无瑕疵，你的话语甲诫命是诚实，存留到万代。我们为阮的国家来祈祷，主啊，恳求圣神来掌权。伫你台湾这个国家，互阮国家的领导者、所有的政府官员会当行公义、好人民，无欢喜不义的事，心存谦卑。求你也互台湾的百姓有正确的价值观，拒绝乌金暴力、偶像迷信，互台湾成做健康和谐、有主基督信仰的国家。主，阮将台湾的前途交托你，互台湾的百姓会当安居乐业、平安喜乐。主，阮要为教会一事来祈祷。阮大声为阮认罪悔改，甲阮的灵命成长，求主会当互阮甲上帝好好水的关系。阮本主日有就任时，甲下晡的中执会小会，至今年度的聚餐顺利，求主掌权。阮牧师的团队、小会员、执事甲同工，会当谦卑搁谦卑，有合一的心，同齐来服侍上帝。阮2019年的时间规划，也求上帝拢有主的带领。我嘛为上年大学来祈祷，求主带领，伫12月16日，上年主日安排上年大学学生甲敬拜会当荣耀上帝的名，会当通过毕业典礼甲爱餐，互上年大学的学生甲教会牧长会当同工拢有好的联谊。求主眷顾保守，上年大学同工老师有健康、心灵来带领同学参加教会礼拜甲聚会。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一日，求上帝赏赐阮有传福音的勇气甲信心，主动开喙邀请朋友来参加阮嘉南教会伫10月23圣诞节的礼拜甲餐会。
感动参加的人会当决志来信耶稣。主，愿为阮会友中间有一个年长体力衰退的求主看顾祝福。阮中间嘛有受伤、病痛、倒伫病床、心情软正的兄弟，求上帝你怜悯，求上帝医治，互阮会晓凡事会当凡事感谢谢恩。即是阮求圣神降临伫阮中间，互阮会当谦卑受教，遵坦圣经真理的话，结出丰盛的果子，就是善良、正直、甲疼心。学习正做基督款式，勇敢传福音，一生为主来做见证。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请坐。即是来启应文第17。诗篇第65。主啊，人伫錫安称赞你。享所的愿，听人祈祷的主啊，罪压倒我。阮的过去拢被赦免。你所拣选，互因亲近你，住伫你殿院，即款人真有福气。愿要因为你厝你圣殿的福气心满意足。日出日落的所在，你互因欢呼。你眷顾土地，就互阮压土地心肥。上帝予水满满。你安尼准备土地供你建立田园收平的土地，就到遐雨水一声，你祝福互农作物大田，你用丰收做年冬的王冠。你经过的路有油得滴，连旷野的草坡嘛有油得滴。山头用欢喜做大霞，草坡用羊群做衫穿。山坡用五谷做大头麻，一声，因拢欢喜出产时。这是要来请圣歌队学乐，因要学乐的是5梦的歌。
圣经约翰福音2章第1节到11节，我本圣经是127页，其他的请家己看。圣经约翰福音第2章第1节到11节。第3日，伫加利利的迦纳有婚宴的宴席，耶稣的老母伫遐，耶稣甲伊的学生也互因请去赴宴席，酒用了，耶稣的老母就对伊讲：“因无酒了。”耶稣甲伊讲：“老母啊！”我甲你啥物干涉？我的时也未到。伊的老母甲遮个找用的人讲：见若伊甲恁讲，恁着惊伊。照犹太人洗清气的例，伫遐有摆6个酒甕，石甕，伫迄个火炖伫2、3桶水。耶稣甲找用的人讲：用水互因满甕，就互伊满到甕口。佮甲因讲，但着有伊芳互将你引导的人，就芳伊，互伊水变做酒，将你引导的人试啉伊，毋知对倒落来，独独有水的人找用知，将你引导的人就叫新囝婿来，甲伊讲，人拢是大声摆好酒，到人啉侪侪，才用较厝的。独独你留即款好酒到即时即粒，即个头一个新约，耶稣行伫加利利的迦纳，来显出伊的荣光，伊的学生就信伊。以上，即是要请余牧师来讲道，伊的题目是水变酒。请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你是互无变主有的上帝，你是伫创造世界的源起头，你就存在。你互阮的心会通对欠缺中间来得到补满，求你来清去阮的心，互阮即时会通安静来领受你的话语，享受阮属天的智慧，会通晓悟你的真理，对真理内底得到自由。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弟兄兄姐，大家平安。咱正月到伫12月已经伫大港节期的第一礼拜后所以12月牧师团队用新约的邀约，就是讲邀请甲咱三约，伫遮来经历上帝的恩典透过耶稣基督伫2000多年前降生伫伯利恒，带来互人类永活的盼望。华语礼拜了后，我有甲遮个头一遍来，也是伫慕道的朋友，而且邀请因讲，恁若需要牧师的祝福，你会通来到头前。后一位兄弟、一位姊妹因做伙伫遮来互牧师为因来祝福祈祷。
我拢会先问讲，你对十字架、对这救恩有啥物款的了解无啦吼？苏先生真大心吼，伫我这拖拢有准备加刀甲纸，所以我就随时甲因分享这十字架救恩，然后分享了后，我看见迄位姊妹目屎水流。今仔日拄仔讲到水变酒，就讲到耶稣安怎行圣业，互无变做有，互困难的变做诚最简单。所以两个人就决志我邀请因。这两位兄弟姊妹拢是咱的会友邀请来吼。兄弟姊妹，咱有看到咱的信徒，无搁再是诚做一个信徒，会通诚做学生耶稣的门徒。咱会通伫遮来邀请人做伙来经历主奇妙的作为，伫因的生命会通经历。亲像今仔咱所要看的这段圣经，这对新人、新郎、新娘，因拄着伫迄个婚宴的中间，有迄个欠缺，检在互因无民主。所以伫遮咱透过这段圣经，搁一来思想，期待毋望耶稣伫咱生命中间来行奇妙的事。伫之前大概700多年前，咱若去看米迦书第5章的第20节，我读互咱听米迦书第5章第20节讲：伯利恒以法他，你伫犹大遮的乡舍中做弥西，要有一个对你遐出来，伫以色列中间，甲我做掌权的。伊的君王对古早对第一起头就有啊。伫遮伫甲咱讲啥物哦？伫遐甲咱讲，伫700多年前主降生进前哦，米迦这位先知甲以赛亚头同时期哦，就伫预言哦，讲将来有一位伫预言，迄个地点阁真正确，讲伯利恒有一位。拯救要对你遐出来哦，所以今仔咱透过这段圣经，透过迦纳这个加利利的城市的一个小小的所在，这两张相片是牧师伫迦纳翕的啦吼。下日伫遐有生产这个葡萄酒哦，所以真有名。伫9月的时阵。咱知影讲面对这个天摇地动，对无？伫半暝安尼逐个拢检采连衫都强要袂赴穿安尼紧紧看哭哭撞安尼啦无拍算我对迦纳炸转来一2罐葡萄酒去9月伊甲我买去安尼不过伫遮就是讲，有机会若去伫这个所在，这是一个迦纳的纪念礼拜堂，就是咧纪念耶稣捌伫这个所在行头一个圣业，所以这个所在就诚做一个纪念礼拜堂。因为相片可能较细，你若看伫礼拜堂的内底吼，伫迄个台仔顶有几个石红几个石红，偌济？几骹？6个石红吼，就是咧代表咧纪念今仔咱所看的圣经内底所写的吼，耶稣吩咐遮个水用人吼，遮个罗卜讲恁准备6个石红哦，所以伫遮咱有看讲对之前700多年前。有言讲有一位救主要降生伫伯利恒，然后真正伫2000多年前，耶稣来啊！咱有圣经通看，当时因无啊。咱有圣经通对头到落尾整个的故事，咱拢知，但是有当时人却无要相信。所以当时咱看学生，特别遮个使用人，耶稣安怎吩咐？因照安尼去做，
我想即段圣经嘛是咧提醒咱做中级的，今仔要上任。耶稣的话安怎吩咐？亲像玛利亚，甲遮个水用人讲，耶稣若安怎讲，恁就照安尼去做。因若无照安尼做，检采无法度去经历到迄个生业基础。所以透过有言的历史，互咱期待毋忘。今仔日咱知影规个故事的结局，咱是毋是期待耶稣的恩典救恩嘛？伫咱也透过咱，成做即个世代的一个祝福的管道。我一直在提醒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毋是咱家己领受即个福气。所以牧师若有机会，甲人咧开讲，就有机会毋茫会通甲因分享即个福气。我想，东港拢有咧看到牧师安尼咧做，毋是牧师安尼做就好，靠牧师做无够业。所以古早耶稣就呼召学生嘛，对无？来军队我互恁要得人亲像啥？得着鱼共款，转变因的生命，诚做有影响力的人。今仔日嘛透过即段圣经，互咱的生命改变啊，会通。互整个的婚宴会通欢喜快乐，检采互遐个参加的遐个亲人朋友，检采因无信，但是会通互因透过迄个喜宴，透过迄个聚会，会通互因感受到主奇妙作为。就亲像拄仔我咧甲即两位分享是物价救恩相款吼，迄款的圣神的感动，互伊流下使。当牧师邀请讲，若安尼，即个福气，即个智慧，你袂无？拢讲袂啦，袂牧师就带因来做决志的祈祷，毋茫互因继续有即款的甲主上帝的一个关系建立。所以咱看讲，对古早到现在即个信仰的规律会通互人改头换面，重新做人。所以对即个信仰的一个规律，会通互人相信主的话，信入主的话。迄个伫圣经内底所讲的、所展现的关联，就伫咱的生活，甲咱有连结。若无，只是伫圣经的故事，诚做是咱的财物而已。不过，当你用信心伫遮来领受时，咱祈祷有需要的徛起来。咱为着你来祈祷、来祝福的时阵，迄个奇妙的改变就要对迄个时刻，伫遐开始发生。亲像遮个罗卜相款，当玛利亚伊的信心吩咐遮个使用人，当遮个使用人因照耶稣话去做的时阵，当耶稣的关联展现伫迄中间时阵，互遐个管闲社的人因伫遐感觉讲真正无人安尼做。是安怎有人将好酒藏伫后壁呢？这甲好酒沉甕底无关系啦。这哪有人讲安尼，拢嘛先好诶，啉诶，逐个安怎爽快就茫就袂感觉讲你后来啉诶是啥。即个世代其实人袂爽快诶时阵，开始心情就忧郁啦。拜五啉信难遗书。哇！伊咧讲座诶时阵，四楼坐满满，你知影？咧讲到忧郁症。忧郁症常常咱去了解讲，伫你诶生活中间，若有两个现象诶时阵，你着爱了解讲，可能我有即个忧郁诶倾向。头一个就是讲你袂爽诶时阵。这是讲员讲，毋是我讲。伊怎用？还佫有罗马语讲袂爽。就是讲，你对一寡代志，你感觉拢感觉无爽快，袂爽快的心内感觉无爽快的心，迄个时阵你来注意你的心情吼。第二个讲袂瘾，就是讲你本来你有兴趣的，但是对遮个代志拢袂瘾做啦，你就开始去了解讲，我是毋是有这忧郁症？佫吼，迄个照镜看觅讲你的面吼，这若是有迄个欧米伽、阿尔法、欧米伽欧米伽的面的你就开始知影讲你小可有忧郁啊。
毋是敢若摇魂尔吼，佫有迄欧米伽安尼吼，我袂晓记啊，因为我无忧郁啦吼。啊，佫讲啊，你若是照镜吼，是迄个7:25的，吼，毋是10:10的吼，是靠过去，毋是碰过面的，安尼就要了解吼。可能你心内有一寡忧郁，啊若无透无去做一寡遮个适当的一个调整吼，就愈来愈安怎，愈来愈严重。甚至你会感觉开始，我规身躯拢疼了，有无？拢毋敢用了。迄个时阵就感觉有一寡遮个症头吼，这是精神科医师讲的吼，所以我只是甲转述安尼吼。所以伫遮咱有看讲，是咱生命中间有真侪遮，因为开始欠过了，内底心情就郁掉的，无法度透的时阵，愈来就愈严重吼。所以伫遮咱有看透过上帝的话，透过耶稣的话，互人伫迄个欠过，伫迄个毋知影要忧愁烦恼的时阵，开始会通伫遮来得到改变吼。所以，互水变做酒，即个生业是带来咱信仰的一个新的改变，叫人伫新的生命内底会通经历新的一个敬拜的模式，用心灵、用真实，毋是搁再用着遮精师，用着遮外在仪式啊吼。所以对迄个暗光，也是讲对迄个石红，对遐个所底水甲变做酒，其实对咱有啥物款的提醒？咱做伙来看，头一个就是讲酒啉了啊，用尽啊。如果你若是主人家，主人家你会安怎？你是主人，你是迄个吼，昨我主持一个订婚礼拜吼，咱的青年吼。订婚，伫迄个婚宴的时阵吼，主人家就安怎？恁啥物人有需要要啉红酒的无？恁拢无用吼，大家嘛拢无用，所以就因为即马惊安怎？惊酒测，惊酒驾安尼啦吼，所以昨就拢无啉酒啦吼，就拢啉果汁安尼吼。不过一般的婚宴就怎啦，拢会传嘛，你要传啥物酒？五杯啊，五杯啊，五杯啊，啥知无？五八啦吼，迄个高粱的叫五杯啊吼，也是讲红酒，也是讲迄个约翰吼，啥物话安尼吼，约翰就是走路的啦吼，所以伫遮就讲，大家我想若要准备一个婚宴，就会通安怎，就拢会通用心准备。你知影伫犹太人吼，犹太人因的婚宴差不多拢用几工，你知无？原住民哦，原住民毋知拢用，用个用多久？几天？婚宴不晓得哦。有人3天3夜啦，这样对吧？一般犹太人哦，伫古早犹太人因的婚宴通常拢7工。若7工时，你爱准备偌济这个酒互啉的，对无？所以邀请这些亲戚朋友做伙伫遮来参加，甲因斗欢喜。所以酒对因这婚宴中间是一个真要紧的，若无酒就无欢喜快乐啊，就亲像讲袂爽啊，安尼咋但是咱毋通听着安尼吼，就讲安尼牧师讲会当啉酒啦若无啉够开会袂爽安尼就甲你毋是安尼啦圣经讲着爱安怎？节制，袂通安怎？酒醉啦，毋通酒醉安尼所以爱节制。所以伫遮咱看犹太人因对这真要紧，但是即马有一个现象就是无酒啊，酒用了对因人来讲是一个真大的见效，你知无？无民主啦无民主，所以代表哪？大家都。啉了无够开就袂爽，就无欢喜安尼。所以伫遮咱看原来的上顶是生命喜乐，酒伫圣经内底有另外一个意思，上顶这喜乐所以酒用了表示讲人的喜乐停止到一个坎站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达到伫一个高调时，怎安怎？讲扫兴，为人安怎？无肉不欢。无酒不乐，所以失去了欢乐，
所以爱有酒有肉嘛，哦，所以伫迄中间因就讲安尼咯无趣味啊，所以来玛利亚就来找耶稣，要安怎？酒用了即声新郎吼无面子安尼吼，所以伫遮就找求耶稣来帮衬。其实咱对这水变酒的一个生业内底，咱来看吼，伊即个生业只不过是一个记号。毋是要展现主耶稣的权能哦。若要展现主耶稣的权能，听好安怎？听好安怎？来，伫众人的面头前，对无？众人面头来表演者，来，恁吼水，甲赶落，甲倒落，吼，6个石红，你知影一个石红差不多2-3桶水，若照我去查的资料，大概吼差不多20-30加仑啊，30加仑，若30加仑的话6红。6卡180加仑，安尼几公升？乘以4嘛，对无？你也看，因为因爱做遮个需要哦。即马即个新郎无够互人啉，所以足见笑安尼吼。所以伫遮咱看讲，即个婚宴其实伫圣经咱伫顶个月拄仔讲过吼，耶稣常常用婚宴、用迄个喜宴来代表弥赛亚的邀约。即个婚宴，所以伫遮要帮衬，互咱知影讲，即个弥赛亚的婚宴，最后要邀请咱欢喜快乐，伫遮来领受即个永远的救恩。伫遮咱看约翰福音，伊甲马太、甲路加有较无相款的吼。马太、路加伊一开始是用啥物来介绍耶稣？用伊的出世的过程，过来咧用家谱、族谱吼。家谱伫遮来介绍耶稣的身份，总是约翰福音伊无相款吼。伊一开始咱来去看约翰福音第1章的第1节讲啥？伫起头有道，道甲上帝三甲伫地，道就是上帝。即个道伫起头甲上帝三甲伫地，讲到尾就是即个道咧讲啥？伫讲耶稣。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约翰伊用元起头道就是讲伫宇宙被创造进前，即个道就存在，就是意思讲耶稣就存在，耶稣就是迄个道吼。所以根据约翰福音的观点吼，即个光，即个道，即讲耶稣基督。伊主要要表达耶稣毋是玛利亚的囝。你若听着讲，那毋是玛利亚的囝，伊要表达是讲，即位耶稣是上帝的囝。所以约翰伫甲洗礼时，有对天圣神亲像钱仔降临，然后讲，这是我所啥听的囝，恁着爱听伊。玛利亚只不过是上帝所使用一个管道，一个器皿。所以因为安尼，咱看讲。耶稣甲玛利亚伫对话，咱就会通理解。若无，咱会感觉讲耶稣哪会遐无大无细，遐无礼貌对家己的老母安尼讲，对无？所以伫第3节，酒用了，耶稣的老母就对伊讲：“因无酒啦。”第4节，耶稣安怎讲？老母啊，我甲你啥物干涉？我的时还未到，你若做老母会安怎？使落，是甲骂无大无细啊！要30岁啊嘛，30多岁啊，白乌白甲使啊，对无？安尼无大无细，但是咱看，约翰伊要表达的是讲，伊的身份是啥物？所以兄弟姊妹，咱有当时无袂使看迄节，耶稣断章取义了。耶稣哪会对老母玛利亚遐尔无礼貌？所以伫遮约翰要表达的，就是透过这个新约，这个只不过是一个 sign， 一个记号，要安怎？要来表达出耶稣伊真正的身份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啊！所以伫遮，互咱知影讲耶稣的身份甲伊的工作所以透过这个记号，咱知影讲伊是弥赛亚，是迄个邀请咱来做伙参与伫这个弥赛亚的喜宴的内底。迄位主角，所以伫迄中间，伊将即个欢喜快乐的宴席带到安怎上高潮，
最高潮，因为酒无啊，大家安怎失去迄个欢喜，总是伊水变酒了安怎？哇，大家佫上好诶出来安尼，上好诶，所以带互人继续有即款诶喜乐。这是头一个，就是咱人捌约翰要互咱知影讲人捌伊诶身份，透过即个生业来展现伊诶荣耀，毋是伊诶能力第二就是讲，透过即个外在诶即个洁净诶礼仪，为虾米叫因讲用遐个石红？原来伫出埃及记30章诶19节就讲，原来伫即个祭司要进到是圣殿诶时阵，伫遐来服侍因爱洗手洗骹。慢慢伫遮咱看种摩西律法，伫遮慢慢甲应用到伫人生活中间，一般咱百姓中间所以经学书法利赛人常常伫指责，也是伫挑战耶稣甲伊学生。嘿，你学生啦，食下饭拢无要洗手，违反着迄个礼仪惊讲着人伫外口若无洗机，摸着啥，无清气的，也是讲遮个尸体。安尼就无清气所以无清气的身就安怎？因就爱来洁净透过即个水所以规定因伫食物件进前、食饭进前，因爱用水来洗所以宗教的仪式检采是会通洗外在，好亲像人用水来洗礼。约翰讲我用水甲因洗礼，总是一位来要用啥？圣神甲水甲圣神甲你安怎洗礼是毋是清气外在？是要对内底甲恁清气所以咱看讲生命内底一个欠缺，要帮助因伫遮对内底会通得到满足，得到迄个喜乐。所以有当时咱看讲，遮个使用人听耶稣的话无，要得全满。也是半满，伫提醒咱伫咱的生命中间，是毋是会通照耶稣的话，伫遐来填满？也是你知影填满一个红爱用偌济时间无？你检采会甲耶稣的话拍折，无试一点看卖若有当搁甲填好满嘛，对毋对？咱看讲遮个使用人，因听玛利亚的话，所以信心来带出生命的一个改变。信心互即个生业会通伫因的生活欠缺中间来发生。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记，既然伊所讲的，恁就照伊安尼话来行。咱做来读。耶稣甲催用的人讲，用水互伊满暗，就互伊满到暗口。就互伊满到暗口，表示遮个人因有听耶稣的话无？有啊，所以因为因听玛利亚讲，伊若讲啥，恁就照安尼去做。所以伫遮咱看听耶稣的话有重要无？一个新的时代，一个新的改变，是因为先听耶稣的话。遮个使用人有听耶稣的话，然后到第二个就是讲啦，信靠耶稣的话。无听要怎相信？无听无人传要怎有通听？所以圣经来讲，最爱传嘛，才有人听，听了才有通信嘛。所以伫遮咱讲，玛利亚甲使用人讲，恁着爱听，听了耶稣甲因讲安怎做，因就照安尼去做。所以这较长，咱看一下好今仔这段圣经所以伫遮你也看。因听耶稣的话，将水甲满6个石红，然后叫因安怎舀出来，然后送互啥？管宴道将宴道的人咧负责这总务来。所以伫遮咱看一项一项，你有要做无？有要甕仔内底检查有原来的水，爱先摒空啊无？爱先摒空啊。爱先洗好清气嘛，然后水倒落，这是一个动作，然后搁舀出来，因有啉无？有试无？敢有偷啉？无啦，圣经讲无啦，可能会闻到酒味啦
但是伊照迄就送互这江丽言舍人，江丽言舍一试，哪会安尼？无人安尼做啊！哪有好酒囥伫后壁？哦，所以伫遮咱有看讲，听耶稣的话，然后信靠耶稣的话，就互无变做有的经历，你拄着啊，你家己经历啊。所以兄弟姊妹，伫这中间，咱看讲，耶稣要做的改变，就是要改变的外在遵守迄个仪式，甲内在好亲像第4章内底迄个甲撒玛利亚妇人人相款，嘛是讲到即个水，对无？啊，伫迄中间要互因成做活的水，互因内底有新的活命的水泉伫遐会冲出来改变。所以耶稣要提醒人，就讲透过伊的话带来，互人毋是干咱外在，是对内在伫遐来做一个改变哦。今日咱要服侍上帝嘛是相款哦，爱对内在伫遐改变哦。特别念伊长老要设立甲奉立啊，头一任的长老跪伫遮换手奉立，即个责任有重无？有重，但是耶稣讲我的担是轻的，所以咱有主通靠，互迄个艰难欠缺就变成做安怎丰富，甲有困难。第一就是讲，咱爱拼工啦，遮细汉人若无先拼工，无甲洗互清气，无法度得新的，无法度伫遐新的经历。所以拼工充满搁养出。这是伫咱信心的顺服的过程中间，需要参与伫主的讲的过程中间，咱先爱先拼工。无说伫服侍、伫祈祷的过程中间，检查先帮助这兄弟姊妹先拼工，家己就是伫内底有过去这内在伊伫祈祷中来清啊，清伫咱内底检查有这个物质，有这个无赦免的，有这个苦毒等等，拜偶像等等。先为伊来祈祷服侍，清了呢，然后哪个安怎倒落？上帝你的仁爱、和平、吞忍等等遮的吼，就充满伫伊的生命内底。然后伊活出来的时阵，就互人感觉安怎？哇！你这信耶稣人无相款的，吼！所以兄弟姊妹，咱透过安尼伫遮慢慢来经历，迄个信心的过程是需要有顺服的哦。咱做来读来，耶稣甲清的人讲，用水互伊满红，就互伊满到暗口。所以搁一遍伫遮来讲即段经文的时阵，伊就安怎做哦。所以信心的顺服，愿意参与，愿意谦卑伫遮来服侍的时阵，咱就看讲。信心的经历，就是互人领受上好的、上好的啦。所以管言舍人，哇，这哪会遐好？所以当咱倒入新的水的时阵，用信心来养出哦。耶稣讲，即卖会使啊，养出，然后送互这个掌管总管吼，然后伊就伫遐互逐个啉。我想逐个着学落啊。伫咱生命嘛是相款哦，你上帝的恩典充满伫你内底，透过这个服侍当间，透过你的生命分享出来，人会感觉哇，真水、真甜、真好、真欢喜。所以伫遮咱看信心信心是安怎毋是看伫迄个环境的事实，这是水。信心是透过对主的角度伫遐看讲，这是酒。伫上帝虽然凡事拢话，但是安怎？若无人顺服甲合作，后壁的生业无发生。所以圣经讲啊，信的人有生业技术安怎？对伊啊，兄姊妹，咱的服侍是信心的服侍，你知影？常常有当时是看见迄个真大的困难，但是伫咱的想法就是讲，伫上帝内底无恶正的事，伫即边的公道咱嘛看到，对无？检测对媒体拢是一面倒，但是咱看讲上帝伊的权能伫引带咱头前的道路。第三，咱看见讲主的荣耀，生命的处事会伫遐来做一个
翻盘改变吼，原本是对外到内，你要先食饭的时阵，你爱先对外口洗手，才会讲到迄清气。但是耶稣所要做是，互咱对内底来到伫外口，因为内底的清气才是真正的清气啦。所以伫遮对内在改变，互恁换新正直的灵神伫内底，然后才会当真做是一个新创造的人。所以生命的处事改变才会通信入主的话，甲领受伊的权能嘛。你的内底若无清主的话，无法度入去，因为内底还佫有做遮的本性、骄傲、自高自大。人咧讲啥，你讲伊比较济，检测伫内底就有批评，真侪遮的无好的。但是当生命受改变的时阵主的话就成做你的帮助，你的快乐。所以拄仔我讲的，主行这个生业，毋是要展现伊的能力，是要显出伊的荣光，互咱知影伊的身份，互咱知影伊所要做的工作。咱做伙来读，即个头一摆的生业，耶稣行伫加利利的迦纳，来显出伊的荣光。伊的学生就信伊所以较要紧就是要信靠伊，认捌伊是荣耀的主，是迄个创造宇宙万物的主，是迄个弥赛亚，是迄个拯救者。有一寡作者学家甲约翰福音，伊用7个生业伫遐来连接起来。头一个生业是咧讲伫即个水变酒。主的话伫人的心中间来做改变了后，伫第7个生业是咧讲到列撒罗的4个月，其实是拢要伫遐来描写出即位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即个互人会通对4个月的主，互人会通成做生命的救主的，要展现出伊的身份。求咱的主来帮助咱，互咱会通透过遮个话语信入的时阵，伫咱的困境、伫咱的欠缺中间，咱顺服主的话来参与伫即个服侍，也信靠主话语的经历，互咱哪服侍哪甘甜，互咱哪服侍哪有遮个奇妙的事发生。所以今日要透过这只有耶稣会通改变咱的生命，牧师袂通改变啥物人的生命，只有耶稣的。咱每一个服侍人，只不过是上帝使用的管道甲器皿。愿主来帮助咱做伙来起立，咱用这首诗歌来回应咱所听亲密看见是主你所做，伤心的人是你来的，使你冠冕，逃放一切，改变万事你的价位，只有耶稣将管地对万有，只有耶稣为何罪变罪酒，你将红颜拢变成死了下面大官的，无人甲你通改变，亲密看见
掌管着恁的性命，掌管咱的性命，互会通经历主的医治、主的供应、主的引带。咱三甲来祈祷。主，你有权能，透过第一个经验，帮助阮看见你的恩典、你的救恩，帮助阮看见你会通互无变作有，帮助阮你会通互阮永远活命，帮助阮随时倚靠你，随时会通得到这个快乐，得到安慰，得到供应。使阮用信心信入你的话，想使阮用信心靠着你所还的快乐来服侍主，服侍羊群，互人得到利益，互上帝你得到荣光，互阮家己得到欢喜快乐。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那这请坐。这是咱要来举行长老的奉礼甲设立，请咱来吟一个吟圣诗443首第1节、第2节。这碟小会奉三位一体上帝的名，组织要奉入考试城要设立庄凯安、李芬霞、陈立志。请咱这4位同齐出来吼。较头前。就一起，念伊恁做伙应答吼。奉礼的祈祷吼。伫旧约时代，有长老、祭司甲利未人三甲同工来管理圣殿甲会堂。伫新约时代，也设立智慧的长老来甲侍奉上帝话的牧师三甲眷顾伊的教会。长老的职务是要甲牧师治理教会，访问身躯欠安的。鼓励领心的，教育少年的，引带求道的，造就信徒的信仰做信徒的模样。若受交代，通代表东会府、中会、总会，都无教会的发展。伫彼得前书5章第1节到第6节，安尼讲。所以恁中间的长老，我苦劝因，我也当做长老，也做基督受苦的见证，也三甲有份，特别显现的荣光。恁着照顾伫恁中间上帝羊群来监督伊，毋是对勉强，是甘心照上帝，毋是为着无合宜的钱，是对欢喜的意思，也毋是。伫所交代恁会做主，是做羊群的模样，
就大木者显现的时，恁要得到袂衰退阳光的免柔。安尼，恁少年人着降服长老，恁大家也拢着用谦逊做衫穿，来衫服侍，因为上帝抵得骄傲的，施恩互谦卑的。请恁做伙斟酌来听，来使用。恁当要领受长老的责任，恁有确信这是上帝的召命啊无？恁有接受新约甲旧约的圣经是上帝的话，做恁信仰甲责任唯一的根据啊无？恁有接纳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所承认的使徒圣经、尼西亚圣经，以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别啊无？恁欢喜做迦南同会长老，是着忠诚尽职服侍教会，尊奉基督做教会头，协助牧师伫你教会来荣光上帝。恁有诚实遵即个意思来行啊无？长老教会是起造伫上帝的话，恁肯降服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宪法甲规则啊无？会友请起立。请会友来誓约。恁已经敬曾凯安、李文霞、郭书成、陈立志来做恁的长老。恁有诚实欢喜接纳因啊无？有。因照法度伫你教会，恁着欢喜承受来顺叹。恁约要安尼行啊无？会。恁着敬听因、体贴因、替因祈祷。因为着恁的信仰生活着活，爱恁得着救，恁着帮赞因，互因较会尽做长老的本分。恁有要决意安尼做啊无？会。关系保持教会的次序，彼此若有失错，应该通知互小会说法，毋通四界报扬，致到妨害大局。恁约要安尼行啊无？会。会友请坐。这时要先请郝书成长老，咱做伙来祈祷。主奉你的名伫遮来宣告，你的恩德要施到降落伫即四位长老的身上。你所赏赐属天的权柄，也要充满伫因。当因对上帝的话宣讲，就大有气力；当因为人祈祷的时阵，就有医治的权柄；当因关怀人的心，你的听就充满。用基督的心做心，奉你的名也来奉立可书成长老，互伊谦卑顺服伫主你的话，甲你圣神的带领。求你来兴起，互伊伫伊的性命诚做影响搁较侪人的性命，互伊靠着主所加添，互伊气力的凡事拢会。当伊跪倒伫主你的面前，愿做伙来见证。上帝，你所要使用的路途，你家己会为伊负责，互伊手所做行通顺利，也互遮个所有的长老，因伫即4年中间忠诚尽职，互你的恩典满满充满伫因甲因的家庭，甲因的子女，也互因所做会通互人看见上帝的荣光。听阮伫你面前恳求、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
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嘉南东会小会官兵，奉立柯书成，设立庄凯安、李云霞担任志，做嘉南东会的长老，来协助牧师，煞通知互遮信徒知，即个职分是照规矩交代恁，当圣神设立恁、奉立恁做长老，着照顾上帝教会羊群，来监督因，毋通出伫勉强，是着存欢喜的意思，做羊群的模样，就大牧者显现的时，要得到袂败坏阳光的冕旒。阿免。请向后转，请牧师现任的长老来行握手礼来接纳。一边拍鼓甲因祝福啊！好，请回座。这时咱要来设立执事，请咱来吟圣诗446首第1节、第2节，咱坐底吟。这时，小会奉爸囝圣神的名组织，要设立区秋员李宗儒、洪炳宏、谢秀芳、张木轩、陈宏远做教会执事。起初，教会有设立7个人来办理教会事务。但也竟人来协助牧师甲长老，互因专心侍奉上帝的话甲圣礼典。提摩太前书3章第8节到13节安尼讲：安尼做执事的，也着端庄，无两样话，无爱啉济酒，无贪不义的钱，着存清气的良心，固守信道的奥妙。亲像祝福人，着大声试验伊，若无通嫌，正通互因做执事。安尼妇人人也着端庄，无诽谤，无好酒，凡事忠信。执事着做一个妇人人的丈夫，熬整齐伊的囝儿甲家己的家，因为熬做执事的，家己得到好的地位。搁伫基督耶稣的道理有大大好胆，请恁注意来听来细约。
恁当要领受执事的责任，恁有确信这是上帝召命啊无？恁愿意做迦南教会执事，就爱忠诚尽职，协助牧师、传道师甲长老来归荣光上帝，利益伊的教会。恁约要安尼行啊无？教会的头是耶稣基督，伫教会中独独伊做主，就既若关系教会的事务，就倚靠伊来设法。恁约要安尼行啊无？恁肯降服台湾基督长老的教会的宪法甲规则啊无？肯啊肯？会友请起立，请会友来使用。恁已经经区秋元、李宗儒、洪炳宏、谢秀芳、张木轩、陈宏远来做恁的执事，恁有诚实欢喜接纳因啊无？有。因替恁办理教会事，恁着敬重因。疼痛因，替因祈祷，恁有要安尼行啊无？关系保持教会处事，彼此若有失错，应该通知互小会说法，毋通四界报扬，立教妨害教会大局。恁约有要安尼行啊无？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迦南东会小会官兵，设立恁做迦南东会的执事，煞通知众会友知，即个职分是照规矩交代恁，当恁受设立做执事，协助牧师甲长老，着存清气的良心办理教会事务。互上帝的名得到荣光，阿免。会众请坐。这时阵要来请咱的牧者请现役的长老来行压手礼来接纳。青年胜利军这个少年的作为参与伫这个服侍团队感谢主。咱搁一遍拍鼓甲因祝福。好，请回座。这个时阵，咱核心同工的上音来吟圣诗443首的第1节、第2节、第5节。